欢迎捧场，照理说事儿。上期节目咱们讲到，决心一定要开拓芯片产业的三星电子，在美日企业面前碰了一鼻子灰，手里拿着钱却买不到技术。据说很多曾经亲密的合作伙伴在接待三星的考察团的时候啊，甚至连厂房车间的面积都要保密。但是功夫不负有心人，就在三星一时间找不到出路的时候，世界上出大事了。1973年的世界石油危机重创了西方国家的经济，大批的企业濒临破产，这其中就有来自美国的半导体制造商 Hancock 公司。这家公司呢，是由几位来自美国的韩国裔电子工程师创办的。石油危机之后，这家本来发展着顺风顺水的企业呢，资金紧张，濒临破产。就在这个时候，三星集团的创始人李秉哲和他的儿子李健熙不顾他人的反对，出资收购了这家半导体企业，也同时获得了梦寐以求的半导体生产技术。到了1977年，三星电子把 Hancock 的半导体公司跟自己的电子业务整合到了一块，成立了三星半导体公司。虽然三星利用自己坚韧和努力在困难中迈出了第一步，但这也仅仅就是第一步。半导体产业的发展速度极快，作为初来乍到者的三星半导体想在市场上立足谈何容易。在此后的15年里，三星经过持续的投入，终于研发出了64位芯片，但是仍然落后于日本。技术的落后在电子产业上就意味着市场竞争的劣势。当时芯片的价格已经跌到了每片25美分，而三星的成本就高达 1.25 美元。换句话说，也就是三星每销售一片芯片就要倒贴1美元。这简单的商业逻辑来说，这样的买卖傻子才会做。而三星偏偏就要做这种傻子，因为他知道如果今天不做傻子，今后将永远做傻子。今天做了傻子，明天有可能成为聪明人。所以在整个80年代，三星就是一个仿佛永远也追不上来的追赶者，一直在美日企业的身后相随。随之而来的呢，是三星电子惨不忍睹的亏损年报。不过连年的亏损给三星换来的是技术的积累和沉淀，而技术的积累恰恰是实现迭代升级的前提。三星半导体跟美日同类产品的技术差距从4年一路缩短了3个月。到了1984年，三星和美日厂商几乎同步投入到了256兆动态随机存储器的开发竞争当中。经过近20年的技术积累的三星，为了这场竞赛投入了1700亿韩元进行研发，仅仅用了6个月时间，就成功的抢在了美日企业之前，推出了自己的256兆动态随机存储器。从困难中从零起步，到持续的追赶，到最终实现超越，这条路三星足足走了26年。这26年，三星在芯片制造的一系列关键环节都建立起了自己的技术，完全摆脱了对外国技术的依赖，实现了独立自主。人们现在说三星是个帝国，几乎控制了韩国经济的方方面面，而这个帝国的核心就是三星在电子产业上技术上的领先和独立自主。同时代的韩国还有很多财阀，他们通过传统产业也同样建立起了自己的商业帝国，通过行业垄断在韩国经济当中呼风唤雨。但是没有三星，韩国经济凭什么能常常被人们与日本相提并论？同样的情况也一样正发生在我们中国。大企业很多很多，动辄就是世界500强，但是我想纵然有100家联想、100家万科，中国经济可能也无法走到世界经济的顶端。我们真正需要的是一家三星，而中国的三星此时此刻正在遭受磨难和封锁。如果我们每一个国人拿出行动来给予支持，我深信世界电子产业格局改写的日子就不远了。